正在向道八十九线逆行道路30.75公里路段，因为严重崩山，造成大约80公尺长路段路基全部流失。红向往逆行道路交通中断，目前正是高山蔬果采收期，收成的农作物，只能一旦改由翠峦华工往雷山大乌岭运送出去。如果短期内无法度抢通，运输成本将大大增加，互当地居民和农民非常烦恼，惊影响到蔬果销售的收入。怪手将已经无路基的水泥路面拍碎，方便后续抢修作业进行。台北十九线30.75公里安乡部落入口往立兴村的路段，顶礼拜发生严重塌方，造成这个路段大约80公尺长路基流失。这是量得到，其实量得到它的那个深度还有30公分啊。我们这个混凝土的板厚是20公分。除了路基已经流失的路段，事实上前后路段路面拢出现明显而且真深的壁损，显示路况非常危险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路面哈还是有皲裂，所以说我们一直到我们是这里是30K+07.75K，然后一直到30K+95，大概还有100多公尺的地方哈，它下边坡持续在地滑，一直持续在掏空，这个我们还是要继续监测。这个路段交通完全中断，受影响上大，爱算是立兴甲翠华两村，目前正是当地蔬果的盛产期，小车也会当由红乡后山的农路出入，运送蔬果的大卡车，就只会当西路由雷山甲大乌岭出入。有影响到，我们那个大车都不能过了，小车还可以绕红乡的，问题这里的蔬菜哦都没有办法运下去，可能要接驳了啦，所以是最好要请这个有关单位哦赶快来处理一下的。很多车子从这边下去要出去的没办法过，要进来的也没办法进来，我们后山的，带来一个很大的一个不方便了，只有小车。卡车的话也只能从离山这边出去，因为现在在收获当中啊哈，也说需要那个大卡车菜这些东西下去啊，高丽菜了，会车实在很不方便，温泉这边真的踩就是踩的路啊，这不够宽。它的那个下边坡的落石一直持续不断，它的那个上边坡的崩塌源大概在150公尺的地方，它的崩塌源相当高。然后我们下边坡，它是下北港溪，它的那个坡面大概也有150多公尺，它的下边坡也是很高很深，所以说我们抢修的话，这个部分还要再跟县府还有厂商研议。改由雷山甲大乌岭出入，农作物运输时间甲距离至少增加一倍以上，成本相对嘛增加未少。部落居民只会当五万官府赶紧设法将道路抢通，如果抢通时间太过久，农民的损失就越来越大。记者王昭成采访报道。